好，我是邱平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里属于长江，在三峡大坝建造之前，长江的水位是没有这么高的。在这一块下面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地方，我们经常会听一些鬼故事，或者看有关方面的影视剧，比较熟知的鬼门关、奈何桥、黄泉路、阎王殿、18层地狱，这些都是传说中的故事。那么在现实当中是否真的存在呢？在现实当中，我们刚才说的这些都有。重庆丰都这里有一个鬼城，也是我们全国唯一的鬼城，里面就向我们展示了奈何桥、鬼门关、黄泉路、阎王殿和18层地狱。18层地狱我们在山西宁夏看到了一些比较有意思。那么关于奈何桥、黄泉路呢，可能大家见得比较少。今天我们就来这个鬼城里面好好了解一下，看看是否和你所看到的、所听到的是否一样。这是我们熟悉的万里长江。丰都鬼城以前是在这个长江里面的，由于三峡大坝的修建，水位比较高，从而把原本的丰都鬼城迁移到其他地方了。今天我们要看的奈何桥、鬼门关都是在这座山上面。说到鬼城，你脑海中浮现的是什么？狰狞的脸庞，还是漂浮的白衣？我们最熟悉的可能就是黑白无常以及阎王，特别是《西游记》中演绎了很多阎王的故事。那么大家觉得阎王到底是一个人还是多个人？这个丰都鬼城呢，是位于名山之上，自古以来呢是文化名城，是中国最具有特色、最有名气的历史文化小镇。这个鬼城为什么会说是历史文化名镇呢？因为在中国几千年的历史长河当中，很多名人、很多名士他都来过这里，留下了层层足迹和厚重的历史文化。你像苏东坡、陆游，他们都在这里写词，还有一些碑刻。你像《西游记》《聊斋志异》、钟馗等中外文学名作，对丰都的鬼城均有生动的描述，很具有传奇色彩。现在准备去这个鬼城里面走一走。前方这个是一座牌坊，一般在古城、古建筑有点文化的地方都会有牌坊。这个牌坊的名字比较特殊，叫做鬼域牌坊，因为这里毕竟是鬼城嘛，它是按照500年前的牌坊进行原样复制的，上面写着鬼城天下名山。天下名山几个字是我们国家著名书法家所写的。最有意思的、最特别的就是在这个牌坊上有一副对联，它是由唐代著名诗人李白写的，就证明李白当年来过这个地方。对联的内容是下效世上事，沉魂北风都，意思是说可笑世间的人在阳间为了争夺名利进行打斗，进行争斗，然后每个人100年之后，无论你在阳间是富贵贫贱等等，亡魂都是要到同一个地方报道的，就是传说中的阴曹地府鬼城。李白为什么会有这种感慨呢？因为李白他是一个文人，才华很高，在他身上可能说郁郁不得志，他见证了唐王朝的兴盛与衰落，见证了很多东西，从而说有这样的感慨，就可能到了最后他很多东西看开了。继续往前走，这里来到了广场，前方这个人物相信大家非常熟悉了，黑白无常的白无常，你来了，你也来了。常常在各种影视剧中可以看到黑白无常了，就代表这个人要去阴曹地府报道了。以前小时候一听到黑白无常就感觉有点害怕。这里只有白无常的展示，黑无常可能还是在里面。不过我有点奇怪的就是这个塑像不知道是材料或者是时间的关系，白无常正常来讲衣服穿的是白色的。从这里算是正式进入到丰都鬼城里面了。它这里来到山上的话有2种途径，一种坐索道，一种是步行。由于这个山不高，我们就直接走上来了。我们刚刚说的奈何桥、鬼门关都是在前面一点点，今天都能够看得到。这里被称之为鬼城，其实里面的因素有佛教的、道教的，还有儒家的，相当于是儒释道3家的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因为这个地方历史太悠久了，在2000多年前，
这个地方其实就已经有所记录了。前方看到的是哼哈池，就是我们常说的哼哈二将，《封神榜》里面应该有他们的介绍了。这样看是不是很形象？在寺庙里面，一般第一个建筑呢是属于天王殿，而在鬼城是哼哈二池，这个有点不一样啊。等一下我们还能看到玉皇大帝等等。继续往前走，感觉这个鬼城还是很安静的。现在走入到鬼城中间来了，越到里面呢越暗。现在才下午2点钟，那这个地方到了5、6点钟就基本上看不见了。那么大家晚上敢在鬼城这些地方走吗？因为可能前面不远处啊，就是鬼门关和黄泉路、奈何桥，所以一般人的话肯定是不会来这些地方的。有一点我听说，在每年春节的时候，这里非常热闹，相当于是有庙会吧。那个时候大家可能晚上晚一点可以走，但是现在的话，天黑了，赶紧回去吧。有这样一句话说，走奈何桥，过鬼门关，喝孟婆汤，前方看到的就是我们今天核心的奈何桥，它是阴曹地府的第一道关口。有这样的说法，奈何桥呢是令那些做了坏事的人闻风丧胆，而情侣呢却喜欢驻足，因为每个人可能对奈何桥的理解不一样，从而呢会出现这样一种现象。我们经常说的奈何桥在现实当中真的存在，今天也确实看到了。现在看到了，这是3座拱形石桥，已经有一段历史了，是明朝永乐时期朱棣修建的，差不多有600多年。它其实是梵文的翻译，意思是地狱，因为阴曹地府嘛，是我们常说的地狱，要去地狱这个意思。所以呢，奈何桥是阳间通往阴曹地府的重要桥梁。相传呢，人在死后都要来此接受这座桥的考验。经常我们会说，你在阳间做了什么坏事，在地狱呢可能就会受到惩罚。这座桥呢就是考验之桥，也算是审视罪恶与善良、宣判生存与死亡的试金桥。当然了，这都是一些传说的说法啊，大家都知道这些都是虚构的。过了奈何桥，就将前世忘却，投向新生。这个奈何桥怎么走是有说法的，我们现在就来奈何桥上走一走。当然，这个奈何桥只是一个比喻形式，真正的奈何桥肯定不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个奈何桥呢，还有一种说法，也可以说是一种资料吧。奈何桥走多少步，先迈哪只脚，走哪一座桥，代表着什么，都是有含义的，都是有说法。整体这个奈何桥分为金桥、银桥，它是这样的：走几步可能代表了爱情，走几步又代表了事业，都是有说法的。还有一点呢，男士走奈何桥先迈哪只脚，女士走奈何桥应该先迈哪只脚，都是有讲究的。像特别有意思是说，年轻单身的人呢，要3步跨过这个桥面，相当于要跨度比较大。不管男女啊，男性先迈左脚，女性先迈右脚。那个情侣呢，或者夫妻牵手一起走奈何桥，走9步，走过桥面，男左女右，他们一定会天长地久。年幼者或者年长者走奈何桥，3步以上跨过去，同样是男左女右，但必须是单数，5步、7步、9步等等。平安跨过者为好人，跨不过去的话，大家都懂是什么意思了。如果是在神话当中这些演绎的话，你如果没有跨过这个奈何桥，就会掉进下面的水池当中，那么会受到比较严厉的处罚、刑罚。按照以前的说法，传说当中水池里面是有东西的，你掉下去是要遭受到痛苦的折磨。这就是奈何桥它一些怎么通过的方式、方法、说法。还有一点呢，丰都鬼城是在山上面，上山和下山是要走不同的桥面的，下山要走2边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金桥和银桥。过金桥能升官，走银桥会发财。从而说，丰都鬼城啊，像这里的奈何桥一直吸引各个阶层的人前来这里走的。通俗讲的话，
这里的奈何桥已经超出我们平时鬼故事当中的奈何桥，已经变成了一种祈祷自己愿望能够实现的一座桥了。这就是有关于奈何桥的一些故事。现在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奈何桥往前面走一走，这里呢就是33重天，被称为登天梯。就是我们看到这些整的条形石啊，长度3米，宽0.4米，一块石头大概是500公斤，登一步石梯即上一重天，整个是33层，就进了南天门。玉皇大帝就在上面，就是所谓的凌霄宝殿。所以说，这个基本上又是道教的东西了。现在走上去，走一走33重天，是不是真的到凌霄宝殿？当然，这个都是在神话当中存在的，但是上面呢，真的有玉皇大帝的那个塑像。过了33重天，看到非常有意思的一块碑，上面有文字，大家第一眼望去，感觉是不是一个字或者是一个图案？其实呢，它这个图案非常有意思啊，它是好几个字的一个组合，叫做为善成和，中间是一个口字，然后四面各有一个字来共用这个口字重合组合起来。从上往下看是善良的善，下面是口王成，左边是和好如初的和，右边是唯一的唯。我们就说这是一个图案吧，它是一个著名书法家创造的书法作品。这个组合的意思是说，劝人多做善事，善有善报，人与人呢善行相待。我们在很多神话剧中都看到过玉皇大帝，那么在这个丰都鬼城里面呢，也有玉皇大帝的塑像，就在前方一点点。大家仔细看看，这和我们平时想象或者看到的玉皇大帝是不是一个样子？这个玉皇大帝非常魁梧啊，我们平时在很多影视剧中看到的玉皇大帝感觉有点软弱，有点无能，实际真实的玉皇大帝可不是如此。刚才我们看到了丰都鬼城的核心之一奈何桥，走奈何桥过鬼门关，喝孟婆汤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到了另一处核心鬼门关。听到这个名字，大家觉得很瘆人，很恐怖。鬼门关呢，也是真实存在的。鬼门关不单单是一座关口，它在前面呢是有16只鬼，还有2只鬼王。那这些鬼呢，基本上对照了我们在人间阳间的一些生活状态，比较淘气的、喝酒的、游泳的、天上飞的，就整个社会状态下面对应的都是在这里。那么2只鬼王呢，相当于是领导。为什么在这里会有鬼王或者小鬼呢？按照一些传说，鬼门关呢是阴曹地府的一个重要关口。传说阎罗天子专门挑选一批恶鬼来镇守把关，大概意思就是说，人在阳间去世之后，他的鬼魂要来到地府，那么有一些是做了善事，有一些是做了恶事的。做了恶事的人是要受到处罚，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去18层地狱。做了善事的人可能就去转世投胎。那么这里的鬼王小鬼呢，就在鬼门关分辨哪些做了善事，哪些做了恶事，相当于是一个筛选的关口，或者就是我们在河西走廊看到的那些发放通关文牒的关口。从而说，鬼门关呢，在整个阴曹地府是非常重要的。或者就像我们在长城上面看到的雁门关、嘉峪关一样。现在来看一下鬼门关前面到底有什么鬼。这一组塑像应该是很好认识，一个小孩，旁边一个大人应该是在打他的屁股，这就是淘气鬼。小孩呢比较淘气，闯了一些祸，大人呢正在处置他，惩罚他。但是大家看这个小孩呢，明显不是伤心的模样，他也不会感到害怕。其实现在很多小孩子都是这样的，比较调皮，很多时候大人拿他们也没有办法。这一只鬼呢是跟海有关，因为下面有一个鱼头。整个丰都鬼城呢，有天上飞的、水里游的、地上跑的，那么这个就是住海鬼，管理海洋里面的一些东西。这一只鬼很有意思啊，叫做石漏鬼。
听名字大家应该知道了，这只鬼呢非常喜欢吃肉，相当于我们说的大鱼大肉。相信大家听过这样一句话：牡丹裙下时，做鬼也风流。那这个呢属于罗刹鬼，漂亮的一个女子。这两边的鬼很多，我们就不一一介绍了。再仔细看看这个鬼门关，鬼门关呢也被称之为是到阴曹地府报道的第2走关口。在当时呢，这里有一个皇子，是我们俗称的路引，或者是以前的那种关照，上面呢盖了3个章。继续往前走，在以前有这样一种说法：跨过鬼门关，一生都平安。过了鬼门关，大家猜一猜来到哪里呢？这就是黄泉路了。常常说的走奈何桥，走黄泉路，过鬼门关，然后喝孟婆汤。现在等于就是行走在黄泉路上面。我们经常说的含笑九泉，指的就是黄泉。黄泉呢，也是阴曹地府的代称。黄泉路也成为了通往阴曹地府的必经之路。这个根据东周列国志郑国的故事，就郑庄救母来演绎，来后面经过我们说的书写描述，变成黄泉路的。那么这个黄泉路在影视剧中呢，描写的是不一样的。当然这里是景区，可能就弄得比较简单。关于黄泉路，其实在全国很多地方都有。你像陕西有一条道路呢，叫做黄泉路。那在景区设置一条黄泉路呢，也不奇怪。这个黄泉呢，其实也是古代一些真实的史料故事，进而改变，进而修饰出来的。大家知道中国古代皇帝很多嘛，皇帝长什么样子，特别让人想知道。你像武则天的，还有李世民的这2个呢，我们去拍了他的塑像。那么经常说到阎王、酆都大帝这些到底长什么样子呢？众说纷纭。那么在酆都鬼城这里呢，就有个天子殿，里面呢有一尊阎王的塑像。今天就来看看阎王到底是什么长样子。那么看了之后，大家可能就知道了。在酆都鬼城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这个天子殿，也称之为阎罗殿、阎君殿，因为里面呢有那个阴差、牛头马面，以及呢阎王、四大判官等等，我们都能看到。其中呢18层地狱这里同样拥有。画面中看到的这些建筑全是阎罗殿里面的，可以想象规模还是挺大的。在这个里面可是有阴天子坐镇的。神木炉殿很好理解了，说的是在不远处的阴天子眼睛非常厉害，他一眼就能够看穿你的底细，能够分辨你是善还是恶。因为在里面嘛有4大判官，那么亡魂来到这个地方进行审判，然后决定去哪种地狱。再过去一点就是大殿，阴天子、阎王、4大判官以及阴差都在这里能够看得到。这里呢就是阎罗殿了，跟我们平时看到县衙里面的大堂一样类似啊。因为最上面是阴天子，左右两边呢是阴差以及4大判官，这跟我们平时看到大堂里面有县太爷、有差役、有师爷或者其他官员是一样的道理。其实呢，阎罗殿就是在阴间的一个机构，跟我们在阳间看到的那个县衙或者其他府衙是一样的性质的。我们先来看看10大阴差，这些阴差呢，大家看过没有？可能很多人在影视剧中看过，在这里呢是比较形象，有豹尾、鬼王、鸟嘴，还有牛头马面，基本都是我们平时能够看到的。马面应该说是地府当中非常有名的勾魂使者。前方我们看到这个鬼王，他在地府的身份应该是比较高的，因为在阴曹地府嘛，也是有等级的。普通的小鬼、鬼王、牛头马面有单独的名字，肯定是不一样的，算是干部吧。这个阴差它其实也是有很多种的，天上飞的、地下跑的、水里游的都有。大概意思就是说，阴曹地府呢可以管理一切，阳间的有什么，地府同样都可以管理。你像这个是日巡，负责白天四处巡逻，监察人间善恶的一种神奇，在很多古籍当中都有记载，特别是《山海经》等等这些。我们现在就看到的是无常，黑无常
白无常应该是在对面。在古代讲究的是黑白无常是负责接应阳间死去之人的阴差，在很多影视剧中都可以看到，一个人去世之后，黑白无常就来了。黑白无常来了，就代表着你要去地府报到了。很多书籍呢都讲述了黑白无常的故事。那旁边还有个牛头，牛头马面，黑白无常嘛，大家都非常熟悉了。鬼城也好，阎罗殿也好，一般都是说神话故事。那其实这些神话故事在现实当中都是有一定的故事，然后去编造、去演绎而成。就像《西游记》中的唐僧也是根据真人来演绎的。那么这个丰都鬼城在2000多年前的东汉时期就已经有存在这些故事了。为什么会有鬼城？为什么会有18层地狱？说的通俗一点，就是封建社会比较黑暗，社会的不公。当时呢，人们呢希望有一个公正的社会，于是呢就创造了一个鬼国。因为在鬼城里面、鬼国里面，一切都是光明的、正大的、善的东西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在这里体现的是比较明白，从而才会有这个鬼文化的一直传承下来。刚刚我们看的是10大阴差，现在来了解一下4大判官。4大判官不知道有多少人熟悉因为在很多神话当中都演绎了，特别是在《西游记》当中，有一个人就是4大判官魏征。魏征梦长龙王嘛，这是一个比较经典的故事。那4大判官之一还有钟馗，这2位就是4大判官里面非常有名的人物。左边是钟馗，右边呢是崔判官，这些都是在现实当中有原型的人物。特别是崔判官，应该是唐朝时期的一个官员，好像是。大家看看他手上拿的是什么，非常经典的，大家应该一定知道的。左手拿的是生死簿，右手拿的是勾魂笔。只要讲到阴曹地府，这个生死簿是一定避免不了的。特别是大家看过《西游记》都知道，它是专门执行为善者天寿，让恶者归阴的一种任务。就是说，在生死簿上面呢，写下什么样的名字，或者划掉谁的名字。那么生死簿是不是万能的呢？其实不是传说呢是有2种人管不了的，一个是姓孙的，这主要是由于是孙悟空当时大闹地府的时候，他把这个去掉了。还有一个是属猴的，这2个都跟孙悟空有关。说到孙悟空弄生死簿，我之前在网上还看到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说法，大家发现没有？孙悟空大闹地府之后，把生死簿改了，他回到天庭，根本没有人想着去弄他，包括阎王也对他没有追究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很多人都在分析因为孙悟空做了一件大家不敢做的事情，他等于是把那个账平掉了，从而说没有人去找他，而且呢对他还比较尊敬，一口大圣大圣的叫着，跟他打交道。在崔判官旁边的属于钟馗，这个人物大家也非常熟悉了，他降妖除魔。他在地府的作用呢，就是由他区分鬼魂的好坏，生前作恶的由他来处置，处置完之后送到哪里，也就是说送到旁边哪一层地狱。现在来看看另外2位判官，刚才看到了生死簿还有处理恶的，那么这一边呢就是赏善以及监察的。右边这个人大家应该猜得出来吧，这就是魏征。魏征耿直正义，那么他在4大判官里面应该就是属于监察的。在唐朝的时候，魏征呢是监督皇帝的，那么在这里呢他就监察地府的事情。魏征在生前呢非常刚正不阿嘛，从而他在去世之后就来到地府做判官。魏征既有监督的职能，同时也是掌管善铺，善有善报嘛，就在做善事的人来到这里呢，由他处理。那旁边这个呢是属于掌管恶铺的，就是做了恶事在他这里处理。每个人的职能不一样在4大判官之后，就是我们常说的阎王，这是一尊塑像，也可以称之为阴天子我们经常说阎王，可能说的是一个人，那其实在阴曹地府呢，阎王不止1位他有10大阎罗殿，相当于有10位阎王。阎王上面呢还有职位比较更高的人，我们常说的酆都大帝。如果是大家看过一些神话故事呢，阴曹地府呢算是平心养养创建的，他是圣人之一。也就是说，
在地府当中实际最高统治者呢，应该是平心娘娘。在有一些小说或者故事当中，平心娘娘后面失踪了，那么就由酆都大帝统治。后面酆都大帝也走了，那么地府当中就剩阎王最大了。10殿阎王分别掌管一个地方，我们熟知的平广王，还有其他的我也忘记了，反正在其他一些地域里面可以看到。那这一尊阎王的塑像呢，确实是比较壮观，头戴金冠，身穿蟒袍，双目圆睁，腰围玉带，大概是6米高，很威严呢，也很庄重。大家看到会不会害怕？因为阎王形象毕竟也是深入人心嘛，在很多影视剧中都可以看到阎王。我们小时候如果说听到阎王，都会感觉害怕。我们在一些寺庙里面祈福的话，一般是事业、爱情等等，而在拜阎王这里呢，可不能祈福这些，就是要注意一点，不能求财，也不能烧香。阎王是增福天寿，这里也写了，大家要了解一下。总而说，不管是哪一种形式，它都是有它的道理，有它的说法的。在阎罗殿旁边就是18层地狱，这个18层地狱要跟他解释一下。我们以前呢，包括我，很早都认为18层地狱呢是有18层，就跟我们建房子一层一层上去的。后面才慢慢了解到，18层地狱并不是指有18层，而是指有18种刑罚。就每一种刑罚呢，大概是代表一层地狱。最严重的第18层地狱，可能说的是最严重的一种刑罚。上面做的这些是18殿阎王，这些就是地狱的一部分，在处理一些鬼魂。这里应该是在过奈何桥。我感觉到非常疑惑的就是，你来看地狱，竟然把钱扔在里面，真太好玩了。这都不分场合。你像有时候我去参观古墓，一些人呢竟然在古墓里面放钱祈福一样。这里向我们展示的就是魏征梦斩龙王这个故事，大家非常熟悉了，《西游记》当中的，我们就不用多细说了。一个是魏征，一个是李世民，那龙王的头已经没了。这应该是在喝孟婆汤，在阴曹地府这是必不可少的。喝了孟婆汤，忘却来世今生，重新投胎做人，大概是这种说法。18层地狱其实就是参考人世间设立的，你在人世间犯了什么错误，做了什么事情，在18层地狱就有对照。比方说你在人世间说话很过分，用话语导致一部分人受到伤害，你在地狱当中可能就要受到拔舌的那种处罚，都是相对应的。当然这只是我们说的一种，其实种类是很多的。你像这里呢，就是在深渊，经常说的上当山下火海下油锅，这里真的有啊。那么受到油锅处罚的，肯定是在人世间犯的错误比较大，从而在地狱呢才会受到这种刑罚。到这里酆都鬼城我们就差不多看完了，确实是大开眼界啊。平时传说的奈何桥、鬼门关、黄泉路、阎王殿，在一个地方全部都能看得到，这个还真的是比较少见的，不愧是全国唯一的鬼城。我是觉得这个地方还挺有意思的。那酆都鬼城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